朋友，中午好，感谢你陪我走过每一个日子，愿你每天都精彩，每步都平安，每刻都快乐，每分都如意，每秒都幸福。当你睁开眼睛，我送你一个轻轻的祝福，愿他每分每秒都带给你健康、好运和幸福。送你一份健康的午餐，这是快乐，是温暖，是好运，是真挚，是浪漫，是喜悦，是心意，是甜蜜和祝福，希望你慢慢享用。祝你在新的一天开心快乐，选中一天的美好，减切悲观的烦恼，删除不满的忧虑，暂且快乐的心境，刷新过滤的苦闷，保存美妙的心情，创建新的文件夹，开心每一天。轻轻一声问候，早上好，愿给你带来美好的一天。把睡醒后的早晨当成一件礼物，把开心后的微笑当成一个习惯。朋友，中午好，愿你面带微笑，永远快乐。真切的祝福你，我的朋友。生活虽然平淡，但却天天开心。早上醒来笑一笑，中午睡个美容觉，晚上烦恼都跑掉。明天生活会更好，幸福永远将你怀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